没事，我们也不是专门来喝茶的。蓝启仁语气冷淡，让魏无羡心头忍不住一紧。嗨，老爸！魏无羡只好从老爸身上寻求支持。可魏长泽脸色也不轻松，只对他道：“先坐吧，阿英。”待蓝忘机和蓝曦臣也坐下，蓝启仁终于进入正题：“今天来是想说一下你们两个的事情。”魏无羡和蓝忘机对视一眼，忍着腰痛打直了身板。上一段婚姻你们很草率，因为一些原因，在没有见面的前提下按时结婚按时离婚。不过也不能怪你们，那是上一辈定下的约定，应该遵守。蓝启仁用无比冷静的语气说道，不像是长辈在与晚辈谈心，反而像是法庭上毫无感情的陈述事实。魏无羡心情越来越暗淡，蓝老头明显不是来谈复婚的事，感觉更像是在劝两人分开。但目前的状况是，你们又在一起了。说到这里，蓝启仁微蹙眉头，还搞得人尽皆知，你们两个现在是什么想法？复婚喽！魏无羡也不想遮遮掩掩，直接说道：“那好，我和你父亲今天就是来谈这件事情的。”蓝启仁就喜欢有话直说，直接进入正题。那叔父不赞成我们复婚？蓝忘机问。没错。蓝启仁点头，也不要说我蓝家蛮横不讲理要拆散你们，这是我和你魏叔叔一起商量后才决定的。老爸。魏无羡这才注意到魏长泽的脸色也不大好看。我和蓝先生商量过了，你们暂时不能复婚。魏长泽低沉着声音说，户口本我们已经收起来，也不要妄图自己私下去把手续办了。还是老爸最了解儿子。老爸，你当时也不是这么说的呀。魏无羡即使对老爸生气，也带着一丝撒娇的味道，你不是支持和蓝站在一起吗？只是暂时不能复婚而已。魏长泽无奈道，没说不让你们在一起。婚姻不是儿戏，哪有结了离了又复婚的道理？蓝启仁严肃道，这不是让人看我们蓝魏两家的笑话吗？我们又不会再离婚了。魏无羡小声反驳，就算是考察期，这段时间就老老实实待着，你们有婚约的事情已经被那些人传遍了。蓝启仁一拍茶几，还未喝过一口的茶水都震了出来，才离婚马上又去复婚，当小孩过家家吗？魏无羡不大在意旁人的看法，蓝忘机也是。可是长辈有长辈的立场，蓝魏两家都是有头有脸的家族，蓝启仁觉得颜面尽失，魏长泽也何尝不是承受着旁人异样的目光。没事，你们也没有分开吗？蓝曦臣打圆场，这就是缘分，我们两家最终还是会走到一起的。你一早就知道了。蓝启仁目光转向大侄子。没有。蓝曦臣淡定摇头，我只是被感动到而已。魏长泽叹了口气，也不知道现在这种状况该高兴还是不高兴。对了，你们还没看过无限为忘机画的肖像画吧？蓝曦臣致力于调节气氛，听说已经搬到这间别墅来了。哦，挂在楼上走廊里。魏无羡有气无力地说。去看看。蓝曦臣征求魏长泽和蓝启仁的意见，两位长辈有点兴趣，便和蓝曦臣一起上楼。魏无羡和蓝忘机跟在后面，小声商量着对策。怎么办？老爸太精了，连户口本都藏起来，还是需要长辈点头才行。但你叔父那个样子，一看就是对我意见很大呀。虽然我也有责任，无事，慢慢来。可是我很心急呀，还说明天就去办手续呢。我也是，只有再看看了。哎，那边没有了。魏无羡正和蓝忘机说得起劲，不知不觉前面三人走过走廊，来到存放画作的房间前。毫不知情的蓝曦臣推开虚掩着的门，魏无羡被挡在后面，来不及阻止，一屋子望县春宫图毫无预兆地闯入三人的视线。啊！魏无羡硬挤上前去，赶紧把门关上。好在没有进门，只能看到个大概，但这冲击力对三人来说还是太大。蓝曦臣手僵在半空，再也笑不出来。蓝启仁和魏长泽也震惊万分，瞪着前方说不出话来。蓝湛，送客。魏无羡靠在门上，崩溃地说。魏无羡和蓝忘机好长一段时间被两家家长嫌弃，压根不见他俩也不让他们回家。蓝曦臣那边也是，虽然要接电话回信息，但还是避免跟两人见面。我说蓝湛，这种话就该封起来放进小黑屋里，
你光明正大挂起来干嘛？魏无羡知道自己在家长眼中的形象无法挽回，彻底泄了气。应该挂起来。在蓝忘机眼里，那些话就是魏无羡爱自己的表现，怎么舍得丢到小黑屋？本来你叔父和我爸估计就装装样子，考察我们一段时间，现在好了，估计复婚遥遥无期。魏无羡坐在沙发上，懊恼得很。蓝忘机也叹了口气，自己当时怎么想的，勾引人也不带搞这么大工程。再说，事后也应该及时处理才是。大意了。本来想趁着给员工放假的时间，好好把私人关系理顺。现在外面都在传言他俩离婚的事情，搞得两人毫无作为，关系又宛如偷情一般，上不了台面。不急的，蓝忘机安慰道。是啊，魏无羡委屈巴巴往蓝忘机身上爬。我是不在乎别人怎么看我们，但叔父和老爸看起来真的很生气的样子。不过我们还在一起。魏无羡手指一动，蓝忘机就知道他想干嘛，于是自然地抬起下巴接住魏无羡的吻。是啊，其他的我们也无能为力。魏无羡捧着蓝忘机的脸，左亲亲右亲亲，像个被宠坏的调皮小孩。在一起就好。魏无羡手脚麻利地脱掉宽松的居家裤子，坐上蓝忘机的大腿，两人自然地拥在一起。已经做熟了的两人默契十足，一边吻得行云流畅，一边互相抚摸，恨不得每一寸肌肤都不能放过。只要亲热起来，所有烦恼都可以跑诸脑后。难得放假，还是大干一场比较划算。就在魏无羡和蓝忘机避然耳目，在家享受天天时，那边忽然传来金子轩和江厌离要举行订婚宴的消息。原来，经魏无羡的指点，那晚金子轩厚着脸皮一路猛追。宴会过后，金子轩也不泄气，其他事情也不做了，基本天天赖在江家。这门亲事两家人本就很积极，金家支持，江家更支持，唯独江澄臭脾气，不给他好脸色看。但无论小舅子有什么意见，都在江厌离渐渐软化的态度面前土崩瓦解。本就有点动心的江厌离最终答应了金子轩的求爱，两家人趁热打铁，赶紧把订婚宴给安排上，生怕两人就会改了主意似的。下周末对吧？我和蓝湛都会来的，不过出了上次那个事情，金家不会对我们有什么意见吧？接到江澄电话，魏无羡都有些惊讶，金子轩这小子效率真是高，能有什么意见？人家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江澄大声说，你也算是撮合了我姐和金孔雀，我也不知道该感谢你呢，还是该骂你呢。那真好，不好意思哦，因为我看你姐对那小子也是有意思。魏无羡无奈道，主要是你姐要是没那个意思，金孔雀也是白追。也是，那你准时来哦，这桩婚事已是板上钉钉。江澄终于不再纠结，跟你前夫一起。魏无羡以前最爱拿前夫这个词跟蓝忘机开玩笑，但此时他却笑不出来。金子轩倒开开心心去订婚了，我和蓝湛为什么就沦落至此？魏无羡撅着嘴，很不开心。订婚宴那天，金家比之前举办宴会时还热闹。